终于来大的了。在这山水画卷之间，江水悠悠流淌，是在诉说古老的故事。我与鱼的每一次博弈，都是心与灵的交融，是智慧与本能的较量。每一次提竿的瞬间，都像奏响了自然之曲中的一个音符，或激昂，或舒缓，共同谱写出野钓那独一无二、动人心弦的魅力乐章。这里是我的世外桃源，是灵魂与自然相拥的江湖。在这天然溶洞里面铺地毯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大哥们？前面想过在这里铺瓷砖，然后铺木板，但是我总感觉还是铺一点地毯效果会好一点。今天我们要做的就是去搞点木板回来，把这里给它搭平，搭平过后，咱们就把地毯上去，氛围感呢就直接拉满了。刚好我基地对面目前有一批野生的原材料，咱们现在就去给它搞回来。头顶的太阳燃烧着青春的余热，它从来不会放弃，照耀着我们行进。冬经过这里，那只是迷雾的山林，走完苍老的石桥，感到潮湿的味道。翻过了青山，你说你看头顶斗笠的人们，海风拂过椰树，吹散一路的风尘。这里就像与闹市隔绝的又一个世界，让我们疲倦的身体在这里长久的停歇。怎么样，大哥们？这个铺地毯的木板已经给它平好了，现在只差地毯到了。然后厨房呢，也给它用多余的木板平了一下，就再也不用吃到那个石子了做饭。现在时间还早，我们出去溜达一圈吧，找个地方甩两杆 ，Let's go。谁在滚滚红尘追写呀？爱恨情仇终相。今天钓草鱼又有希望了。然后钓位呢，我还是选择前面钓到鲤鱼、草鱼的这个位置。咱们先来给它打2把窝，就这个，简简单单给它搞2把，就打树枝那个位置。来，走你，再来一下，好。稍大一点，今天钓鱼的时间并不多，咱们半个小时过后开始做钓。好，大哥们，时间也差不多了，有个30-40分钟了。咱们今天还是一如既往的挂2颗麦子，既能钓大板鲫，又能搞到草鱼，还有鲤鱼这些。然后今天的杆子还是用到了一款中盔的小士达6.6的小中盒，线组的话还是2.5的通线。今天我必不可能再让他拖我杆子了，这个老六上一次就差点把我的杆子给我拐跑了。好，今天人在杆在，杆不在的话人在水里。第一杆是个鲨鱼，这么快。哇，这个鲫鱼劲还挺大的呀！第一条，大哥们，这板鲫 ，nice， 进去，再来。哇，这里的鲫鱼劲都好大哟！来了，第2条，第3条，第4个，第5条，
进去吧你。哎，这个大，大哥们，这个大，终于来大的了。哎呀，还好，先见之明。我看你跑，哎，不够啊，这石头绳感觉不够啊。哎，切了，最后一套线，再切就真没线了，大哥们。再来。又来。哇，我看见了，草鱼还是鲤鱼啊，大哥们，这条希望能够给它拉上来吧。我们给它牵出窝点6，大哥们。啊，不可能一条给你搞不上来吧？刚刚那条就切了，我最后一浮线了，大哥，别搞我了。差不多了，大哥们。哇，漂亮吧，大哥们？这是目前为止在北盘江钓的最大的一条鲤鱼，有个3、4斤吧。咱们给它入货，进去吧你。舒服。第8个。哎，又来，这个应该还行，大哥们。啊，不知道这条石手绳扛不扛得住啊？切了吗？又切了，跑3条大鱼了，崩溃了，我真的崩溃了。连杆8条大板鲫过后，就开始鲤鱼、草鱼落窝了，大哥们，就搞起来1条啊，2条切线，1条脱钩，这是什么鱼情啊！真的，钓鱼10几年，第一次碰见这种情况，太暴躁了。第10个大板鲫，大哥们，进去，这皮毛是相当 nice， 大哥们，进去。12条，13个。今天这个鱼情属实是太暴躁了，大哥们。在我做了这些准备工作的情况下，还切我2副线，脱钩1条。还好是做了这个准备工作了，不然我感觉那条鲤鱼都给它搞不起来。这鲤鱼的力气是真的大，结构又多，搞起来1条也还挺满足了。在这里也祝愿各位大哥每次出去野钓都能碰见我今天这么暴躁的鱼情，但是你们可别切线了呀，不然大腿会疼得很。哎，这说着，这又来1条，我都说没口了呢，又来一条，这鱼情可太暴躁了。我看见那鱼了，好像是条鲤鱼。大哥，你是真给面啊！我都打算收了，你还要进我的鱼货。进来吧你！我都打算收竿了，大哥们，还给我来1条，好，正好，咱们一起看一下今天钓了多少鱼货吧。先把这条鱼给它装进去。哇！来，大哥们，这是今天的总成绩。哎，切线那几条不切的话，我估计我拎都拎不动。好，咱们这期就先这样，大哥们，下期再见，拜了个拜，祝你们每次野钓都能碰见这种鱼情。